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能够缓解自己头痛、鼻塞或者经常流鼻涕、感冒这种情况。许多人呢，一到了春天之后呢，由于换季的季节，经常是容易发生鼻塞，而且鼻涕会不自觉地往下流。那么当我们往上吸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到头部昏昏沉沉的，尤其是整个人的眼睛这个地方比较胀痛，那么会给我们整个人的身体带来许多不舒服的感觉。那么这个时候呢，大家一定要找到合理的方法，帮助我们去缓解这种症状。那么今天给大家讲了2个穴位，一个是迎香穴，在我们鼻子的两侧，再一个就是说印堂穴，我们2个眉头眉心正中间。首先来讲一下印堂穴，我们用食指和中指并拢在一起，放在印堂穴这个地方进行一个适当的按揉，按揉的力度呢，不用太大，闭上眼睛之后，保持我们精神的一个放松，把整个印堂穴这个地方给它揉开，进行一个适当的按揉。你也可以用双手大拇指和食指中指去掐我们刚才所说的印堂穴这个地方，力度呢，注意不要太大。通过这样一个动作，它能够帮助我们有效地缓解头晕头痛，由感冒导致的刚才所说的一种症状能够得到一个非常明显的缓解。好，这是第一个动作。紧接着迎香穴，迎香穴在我们鼻子的两侧，如果是说你找不到迎香穴的具体位置，那么你可以对于我们鼻子两侧进行一个上下的按揉，好多吹一吹我们整个人鼻子的两侧，你会感觉到鼻塞、流鼻涕的现象会逐渐的减轻，尤其是鼻子堵塞，感觉非常难受的。可以按揉我们鼻子两侧迎香穴这个地方，然后帮助我们缓解鼻塞、流鼻涕。好在按的过程中呢，你会感觉到整个人的鼻子非常的舒服，而且有通气的感觉。那么这是2个具体的动作。除此之外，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还要保持一些良好的生活习惯。到了换季的季节，大家在穿衣方面呢，一定要穿得多。对，春捂秋冻，到了换季的时候呢，我们衣服不要换得太频繁，这个时候呢，会导致我们身体的抵抗力不足，然后就会出现感冒、流鼻涕这种现象。再一个就是说，外出有风太大的时候呢，戴好口罩，那么保持我们鼻子和口腔的一个卫生和干净。那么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还要坚持去运动。如果是说长时间不运动，身体的抵抗力就会相应的下降。所以说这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住，坚持运动，让身体更加健康，新陈代谢增快，气血也会流通得更快。饮食方面呢，保持清淡，多吃一些新鲜的瓜果蔬菜，保持营养搭配的均衡，开怀大笑，保持一个健康的身体好。今天分享到这，喜欢记得点赞、订阅、分享、评论，下期再见。